来了，客官。放映社今日主打醒脑提神的绿茶，让我们一起品一品令人脊背发凉的故事。频频出现的噩梦越来越真实，梦中的女人被残忍解剖，死不瞑目。为了摆脱女鬼缠身，她不得不开始调查真相。可是凶手却藏在最隐秘的角落，暗中窥伺。今天小青给大家带来的电影是上映于2007年的泰国惊悚片《鬼之姐》。宗雷西最近总是心神不宁，因为他只要一睡着就会被噩梦缠身，梦里的景象血腥恐怖，一只皮毛残缺的黑猫徘徊在破碎的尸体旁，满地都是粘稠的鲜血。眼见凶手举起一把菜刀，宗被他狠厉的劈砍动作吓醒，见到自己还在音乐厅里，他才松了口气。只是一道漆黑的抓痕出现在手臂上，看痕迹消失，他无心继续欣赏音乐，快步来到楼梯间平复心情。刚才的噩梦让他心有余悸，本想找别人借支烟，却发现了一件被遗落的西服。他一直等到音乐会结束，也没有找到失主，无奈他只能将衣服先带回家。宗现在住在索塔区的姐姐家，到达目的地后，他才发现自己没有带钱，他只好用西装里的钱支付车费。姐姐可能还没有下课，宗打开冰箱取出一瓶矿泉水，垃圾桶里传来的恶臭让他行动起来，将袋子扔到屋外，谁知他竟然离奇地抽动了一下。宗好奇地拉开袋子，结果里面竟然冲出一个鬼脑袋。梦境里的场面照进现实，让他落荒而逃。但是刚一回家，头顶上的电灯又骤然熄灭，角落里响起婴儿的啼哭声。宗害怕地找出手电四处检查，可无论他走到哪里，都感觉自己正在被人窥视。身后传来玻璃瓶落地的声音，回头一看，竟看到那只黑猫叼着一只小手，眼睛里闪烁着诡异阴森的光芒。他被吓得跌坐在沙发上，电力一瞬间又恢复如初。频繁出现的怪事让他很是头疼，而且姐姐忙于学业，总是不在家。他在很有名的医学院读书，学校里的苏西教授是出了名的不苟言笑。上课前，他因为找不到钱包正心情烦闷，结果有学生正好撞上枪口。下课后，教授将助教叫到办公室训话，那个学生被扣掉30分当作警告。助手虽然知道他心情不好，还是询问起有关娜拉教授的事情，因为许多学生都在等着走退课流程。重复的询问让苏西感到烦躁，他直接推倒桌上的相框发泄不满，幸福的合照被摔得粉碎。助手见状只能闭嘴离开。照片上是甜蜜的一家三口，苏西和妻子尤莎结婚多年，尤莎是一名心理医师，平常的工作也很忙碌。苏西虽然下课，但还要批改试卷，夫妻俩的关系开始变得冷淡。另一边，姐姐放学回到家里，宗询问起一直停在门外的汽车，姐姐表示那是房东留下的。不过提起房东这个人，让姐姐脸色不好，似乎两人的关系并不一般。看着被放进冰箱里的电饭煲，姐姐担心起弟弟的精神状态。最近宗确实有些心不在焉，他居然在处理食材的时候看到幻觉，死去多时的虾在被切开后淌出鲜血，手中的厨刀也不听使唤，向着手指劈砍。姐姐被弟弟的举动吓得魂飞魄散，连忙带他去自己上学的医学院处理伤口。刀口深可见骨，需要缝针，但宗信不过姐姐的手艺，不停哀嚎。在他寻找缝线的时候，一名年长的护士推开房门，他询问宗怎么会一个人在这。见伤口情况比较严重，他把宗交给还没有下班的助手，助手替他包扎好伤口，询问起为何受伤。宗本想开两句玩笑掩饰尴尬，谁知对方竟然用着不可思议的眼神上下打量，害怕被人当成精神病，他连忙解释自己没有问题，但助手却一丝不苟地做起测试，都是一些无聊的小把戏。可宗却在最后一个环节出现差错，见他没有完成简单的测试，助手写下一串名字确认身份。宗看着自己笃定地点头，助手则拨通一串电话让他去寻求帮助。电话对面正是苏西的妻子尤莎，但宗很抗拒检查，他认为自己只是不小心弄伤手指，可对方却死缠烂打，哪怕有紧急情况等待处理，他也要递给宗一张名片。回家的路上，宗向姐姐抱怨助手小题大做，虽然自己最近会做噩梦，但也不至于要去看心理医生。可姐姐在听过梦境内容后也开始担忧，宗感觉自己不被信任，烦躁地扯下手上的纱布。不过事实证明，姐姐的担心很有道理。深夜，宗又被噩梦惊醒，看到房门似乎被人推开，他紧张地向着地面看去，
谁知竟看到一个刚出生的小孩向床下爬去，他连忙向床底检查，可下面空空如也，不过一双漆黑浮肿的脚出现在身旁，鲜血滴落下来的声音敲击着耳膜。就在他以为自己又出现幻觉时，女鬼披头散发地出现在面前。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女鬼就带着暴涨的头发冲上床铺，感受到脖子上围绕着女鬼的头发，纵被强大的求生欲支配，立刻反击。谁知被他掐在床上的竟是姐姐，看来刚才的一切都是幻觉。在姐姐的强烈要求下，纵找出那张名片找到尤莎，他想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不过尤莎脸上的表情很是怪异，似乎是无法解释这种陌生的熟悉感。他倒水的手有些颤抖，听助手的意思，纵或许和丈夫的工作有关。按照常规流程，尤莎开始询问病情，纵欲言又止地讲述起自己的噩梦。梦里重复出现的凶杀案让他无法琢磨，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梦境的真实感越来越强，这让尤莎听得眉头紧皱，下意识抓住宗的手臂。宗戒备地移开胳膊，他害怕尤莎也怀疑自己精神出现问题，但对方没有多说，而是安排了一次默契测试。在后续的催眠治疗中，宗回忆起梦中出现的女人，对方似乎想要自己做些事情。在梦境中，他看到女人甩出一堆照片威胁对面的男人，两人的关系看起来很是暧昧。好像察觉到宗的目光，女人毫不犹豫地开口呼唤，我是娜拉，快来找我。大片的光晕遮盖面孔，下一秒娜拉抓住他的手臂，冰凉的触感令他惊醒。尤莎从没有接触过如此复杂的病情，在结束前他留下宗的照片，并告诉他自己会尽快分析病情，到时候两人再约时间。送走病人后，尤莎看着桌上的纸条出神，这是宗提到的名字。他拨通助手的电话求证，但对方却说自己不认识这个人，可娜拉明明就是他的同事，助手为何要隐瞒这个事情？尤莎的追问让他语无伦次，连忙借口自己在忙挂断电话。但尤莎却感觉事情没有这么简单，她将娜拉的名字输入到电脑里搜索，结果显示她就在助手工作的学校里任职，而且还和自己的丈夫同样都是教授。另一边的宗在结束治疗后回到家里，身边的灵异世界却愈演愈烈，客厅里只剩下他自己一人，摆在桌上的解剖书无风自动，宗准备起身将书放好，却被里面的图画吸引。可能是被血腥吓人的图片影响，他竟然发现自己的手臂开始腐烂，皮肉化为粉尘消失不见，里面的骨架已变得漆黑不已，腐坏一直蔓延到大脑，右眼在侵蚀中失去生机，似乎感觉到死亡降临。宗发出窒息一般的声音，被痛苦刺激，他从噩梦中猛然惊醒，手臂上再次闪过漆黑的抓痕。走廊边传来沉闷的开门声，在刺眼的强光中，他看到两名穿着白大褂的人消失在尽头，好奇心驱使他跟在后面，两人居然消失在一扇不存在的红门后面。宗记得这里明明是一个衣柜，他想凑到门缝上往里面偷看，谁知一只带着血迹的鬼手猛然伸出，宗拼命挣扎才勉强逃脱，但红门已经彻底关死。他看着被自己拽下的戒指陷入沉思，一只鬼手将他打落，这才让宗从刚刚的幻觉中回到现实。但是面前根本没有那扇红门，反而是一个不应该出现在这里的衣柜。听到姐姐的叫声，宗赶紧回头，手里的戒指不小心掉在地上，顺着柜子下的缝隙，他滚落进空房间里。宗梦到的东西竟然是真的，柜子后面藏着的就是那扇红色木门。但是姐姐驳回了他移开柜子的想法，他认为弟弟最近因为噩梦已经走火入魔，见姐姐不相信自己，宗决定找到娜拉证明自己。此时尤莎也来到学校寻找娜拉，从助教口中他得知娜拉是催眠治疗学的教授，而且他的专业能力十分强悍，很多学生都见到他在不知不觉间控制了一名学生。当时娜拉只是和不听话的学生说了几句话，女生就回忆起自己童年时候的悲惨经历。她发狂地盯着手臂，上面浮现出无数条漆黑的淤青，她直接被心中的恐惧吓到失禁，最后羞愤崩溃地逃出课堂。这件事后，同学们纷纷退课，但娜拉也不知去了哪里，一直没有回学校给大家办理手续，助教因此感到头疼，因为所有人都在询问他老师的去处，不过他知道的消息少得可怜。学校对于客座教授没有记录，他只知道娜拉的举荐人就是苏西，苏西举荐了娜拉，宗是在苏西助手的推荐下找到自己，而那个青年又说梦中的死者是娜拉，所有人都与自己的丈夫有关，整件事情变得扑朔迷离起来。在尤莎离开后，宗也找到助教，
只是助教的座位上居然坐着那只残破的黑猫。在得知娜拉就在这里工作后，宗的脸上浮现出若有所思的神色。可还没等他见到助教询问事情，当晚大学里就发生一起命案，而死者正是白天接待过尤莎的助教。他在关灯下班的时候见到一只黑猫，他把助教带到标本室后就消失不见。害怕黑猫破坏东西，他连忙寻找，不知是否过于专注，他竟然没有发现身边的标本开始移动。诡异的事情不止这些，在蝴蝶馆里，他被一双鬼手吓得连连后退，惊慌中他撞向身后的标本架，成片的蝴蝶纷纷复活，化作无数锋利的刀片向他攻击。女鬼的身影被蝴蝶包围，一转眼就来到助教身边，没等助教找到机会逃跑，铁丝网像毒蛇一样开始缠绕，宗竟然藏在角落里目睹一切。女鬼察觉到他的存在，立刻发动瞬移和他贴贴。宗头皮发麻地从梦中惊醒，本以为一切只是一场噩梦，但出现在手臂上的痕迹却十分真实。果不其然，助教的尸体在第二天被人发现。宗看着电视里的新闻坐立难安，他连忙来到学校混进现场，尸体状况与噩梦里的景象一模一样，并且助教居然还伸手抓住自己。宗连忙去寺庙烧香拜佛祈求保佑，姐姐虽然不理解这种行为，但还是默默支持。不过他不明白弟弟为什么要拜一棵死树。怪事接连发生，让宗更加恐惧，他害怕是因为自己的原因给周围人带来厄运，可惜事实远比他担心的更加吓人。尤莎经过这两天的调查已经看透一切，她埋怨助手不该隐瞒自己丈夫出轨的事情，原来娜拉竟是苏西的情人，把她安排在学校里也是方便见面，这件事只有助手一人知道。她请求尤莎不要声张是自己透露。在送走尤莎后，宗也找到助手，出现在旁边的黑猫让宗感到不安，他只留下两句提醒就匆忙离开。助手露出难以置信的神情，但一切都已经太晚。当晚大学内就出现第二具尸体，这次的受害人正是助手。那时宗正在家里喝肉丸汤，可勺子中的肉球竟变成小生命不停啼哭，他被吓得掀翻桌子浑身发抖。在确认过只是幻觉后，宗决定洗个澡放松一下，但是电视却播放起助手被恶鬼缠身的画面，趴在墙壁上的女鬼吐出鲜血，下一秒助手就被无尽的血水淹没，无论他如何挣扎都无法起身。女鬼从他身后出现，在他们四目相对的时候，那两颗苍白的眼球从眼眶脱落，腐蚀性的液体瞬间将皮肤灼伤，助手在剧痛中被鬼手按进水里。此时的宗浸泡在浴缸里，体会到相同的窒息感，再一次遇见死亡，让他惊恐地寻找着姐姐的身影。但那只黑猫却出现在家里，在他的指引下，宗终于接近那扇红色大门，可是这一次他看到的竟是姐姐被害的场景，而凶手的模样更是让他震惊，那人居然就是自己。原来一切的幕后黑手就是他，但是他究竟是谁？深夜，尤莎又独自在大床上被电话铃声吵醒，警方要求他来学校辨认尸体，助手在化学药缸里被人发现，此时已经面目全非。警察在他身边发现一张写着电话号码的名片，这是助手给宗留下的联系方式。尤莎无法接受这个现实，她以为自己的病人只是认知混乱，却没想到会犯下如此重罪。在接受完警方的调查后，尤莎拿着卡片向护士索要病人的地址，卡片上写着的不是别人，正是被噩梦缠身的宗雷西。但是宗雷西早已死亡，尤莎去停尸间查看的尸体才是真正的宗，当时负责抢救的医生就是苏西。一开始大家都以为苏西是因为宗雷西的死受到刺激，所以才会产生宗的人格，假装他还活着，这也就是为什么助手和尤莎在看到宗的时候表情震惊，因为他根本就不是所谓的宗雷西，而是沉浸在分裂人格里的苏西。所谓的姐姐就是娜拉，他和宗雷西是亲姐弟，为什么苏西一直能听到娜拉让他替自己报仇，并且还能预见所有受害者的死亡现场？因为他就是全部案件的凶手。噩梦中的场景是在恐惧情绪下的渲染，演变成女鬼杀人的画面。此时尤莎也在苏西眼中变成女鬼，眼看着纠缠自己已久的鬼魂原地爆炸，她连忙举起手边的铁棍向前攻击，在漫天的皮肤碎片里，女儿的尖叫声让她回到现实，尤莎倒在血泊中不省人事，苏西则开车冲向医院的太平间求证一切，直到宗雷西的尸体从冰柜中拉出，她才如梦初醒地回忆起一切。所有的事情起源于娜拉的死亡，失去弟弟之后，娜拉开始疯狂地追求苏西，
在两人如愿发展关系后，他还想将自己的身份更进一步，于是他拿着那些照片威胁苏西。苏西害怕事情暴露，于是在酒杯里下药。他搀扶着晕倒的娜拉来到早已没人的宗雷西家，在那扇红色大门后面，苏西凭借自己优秀的解剖能力将尸体分散，但出现在情人腹中的小生命让他崩溃。他不仅在无形中杀死了爱人，更是了结了自己的亲生骨肉。接二连三的打击让他开始出现幻觉，但分裂的人格不是凭空出现，而是娜拉在晕倒前的催眠。他意识到自己死期将至，于是让苏西看着自己的眼睛开始催眠，每当你听到这首熟悉的歌，就会想起我们的幸福时光，但是你要是想离开我，这首歌就会让你想起你杀死我的场景，所以就算我死了，你也不会摆脱我。娜拉提到的那首歌就是那晚演唱会里的歌曲，从苏西身边空出的位置判断，这应该是留给情人的座位，只是他再也听不到优美的歌声。娜拉的催眠果真生效，音乐会还没结束，苏西就神态恍惚地离开，所谓捡到的衣服就是他的，带着里面的钱包，他打车来到宗雷西家，所以第二天他清醒过来后，才会找不到自己的钱包，因为他根本不知道自己在没有意识的时候做了什么。直到苏西站在法庭上，他依旧沉浸在自己就是宗雷西的身份中。在他眼里，姐姐就坐在旁听席上，他对于自己的身份认知引起一片哗然，但是铁证如山，任凭他精神状况不佳也不能逃过审判。不过鉴于心理医生的认定，为了保证判决公正，苏西将被收进精神病院治疗，等状态有所好转后再进行宣判。最后他被警察送往精神病院，一路上他仿佛被困在潜意识里一言不发，直到熟悉的歌声从车载广播里传出，娜拉狰狞的模样让他冲出汽车，一辆装满钢筋的卡车正在过马路，对方虽然及时踩下刹车，但车上的钢筋因为惯性冲出，被削尖的铁棍径直穿透苏西的身体，最终他如同一尊雕像一般被钢筋支撑在马路上。在死亡降临的那刻，苏西终于清醒过来，可娜拉的纠缠并没有结束，钢筋并没有贯穿要害，他的心脏依旧在跳动。就在医生们进行手术时，苏西的瞳孔中出现娜拉的倒影，他抚摸着爱人的脸庞轻声说，我已经原谅你了，现在我要你清醒过来。随着一声清脆的响指声出现，被麻醉的苏西疯狂眨眼，胸口的剧痛让他不停哀嚎，这一次他终于和娜拉感同身受。本片作为上映于2007年的惊悚片，故事环环相扣，惊悚悬疑并行，不过里面的女鬼和黑猫由于是特效的原因有些违和，但不影响剧情的完整度，尤其是里面很多埋下伏笔的镜头，比如一开始苏西的镜头总是接在宗后面，从侧面来表现宗其实是分裂出来的人格，像这种环环相扣的人格分裂片还有很多哦。其中让小青印象深刻的还是那部《致命 ID》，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看过其他同类型的电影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和小青留言讨论哦。好啦，小青放哨打烊了，如果喜欢小青制作的影片，记得帮小青点个赞，你们的鼓励是小青坚持不懈的动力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了，爱你们。